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雅莎。这次带大家一起自驾来到美国最东北的州——缅因州。我们从新泽西一路北上，经过快9个小时的长途驾驶，终于到达了缅因州。这里是绝佳的避暑胜地。身后就是我们这次的露营地，我们会在这里露营2天2夜。这是一个小帐篷，这是一个大帐篷，然后还有一个天幕帐篷。搭完帐篷后的第一件事就去吃了缅因的龙虾。来缅因一定不能错过这里的大龙虾。这里面的锅就是在煮龙虾。大家一定听过波士顿龙虾，但其实波士顿并不产龙虾，这些大名鼎鼎的龙虾几乎都来自缅因州。缅因州也是全美龙虾产量最高的州。打的龙虾1.5磅一个，1.6。虾膏。哇，这好棒啊！这。我们现在要走到那个底下去。现在是潮落，我们可以走过去。这些都是海藻。铜湖。硬邦邦。涨潮这里整个山都会被淹没，所以我们要赶在涨潮之前出去。曾几何时，缅因也有这么多人了，竟然堵车。在阿卡迪亚国家公园有一处非常特别的海滩 Sand Beach， 大部分缅因州的海岸线都是岩石，而这里却藏着一片细腻的白色沙滩。这些沙子并不是普通的黄沙，而是由海浪不断冲刷、碎裂的贝壳和珊瑚堆积而成。走在沙滩上，能感受到它与众不同的质感。虽然是夏天，这里的海水依旧清凉刺骨，常年只有10几度。这只海鸥偷了人家的面包。这哪是偷啊？这是明抢哇！又来一只。嘿，鹬蚌相争。在 Sand Beach 旁边还有一条闻名的登山小径 Beehive Trail。这条步道并不长，只有1公里多，但因为陡峭惊险而被人熟知。我们现在走了1/6了，然后看这里，现在要开始上难度了。警示牌说的是啥？恐高的人不适合爬这条路。是的，看看这里开始陡度徒增，已经手脚并用了呢。累了。我们现在爬到了半山腰。刚刚那片海滩。是的。上来之后才发现，这是一条单行线，沿途需要踩着岩壁上的铁梯和栏杆，一步一步向上攀登。我这块有点恐高，有点害怕，让后面的人先过去。左边是悬崖峭壁，右边是大海，往下看一眼，肾上腺素疯狂飙升，但是没办法，也下不去，只能硬着头皮往前走了。乱七八糟，走。走。当爬到山顶，眼前就是 Sand Beach 和大西洋的壮丽全景，海天一色的风光对比脚下的悬崖，真的很震撼。非常推荐大家来这个步道爬一爬，纪念登顶成功。这座山超难爬，好危险，都是悬崖，而且没有任何挡头，下去了就是一辈子。海拔
520 feet 160米。这棵树给大家盘包浆了，所有人走过的时候都会扶一把，就证明很累，下来都得撑着。这个极点叫做 Thunder Hole， 这里是一处天然形成的岩石裂缝。当海浪涌入石洞时，会被压缩的空气猛烈挤出，伴随着巨大的轰鸣声，就像雷声在耳边炸响，所以叫雷洞。在海浪汹涌的时候，水柱可以冲到10几米高。因为今天水位太高，所以根本听不到打雷的声音。我可以后期特效加一个，大家就感受一下就可以了。结束了海岸线的旅程，阿卡迪亚还有一处必须到访的地方，那就是卡迪拉克山顶。缅因之光，又一个缅因之光。哎呀，为数不多的。蓝莓龙虾卡迪拉克山。这座山海拔并不算高，但却是美国东海岸最先迎接日出的地方之一。每年无数游客会在清晨驱车上山，只为等待第一缕阳光越过大西洋的那一刻。这里是大西洋海岸线上最高的地方，大概有1500多 feet， 也就是500米左右。在卡迪拉克山顶可以看见缅因的这些小镇，站在山顶极目远眺，巴港小镇、大西洋的岛屿群、蜿蜒的海岸线尽收眼底。无论是日出时的壮丽，还是黄昏时的静谧，这里都展现出阿卡迪亚最震撼的景色。刚刚爬完那个山之后，腿有点软，走路腿已经不听使唤了，大腿疼，小腿也疼，胳膊也疼啊，还吃不上劲儿。每次都会来这里买龙虾冰淇淋，龙虾冰淇淋和海盐焦糖2个味道，太好吃。海盐的挺好吃的，我觉得这已经是你的保留曲目了。我爱吃海盐焦糖，而且有些地方它还会再放一个脆脆的一个。这块的小岛就是我们刚刚在山顶看的小岛，这些小小的，这个小镇超美的。我在 N 多年前也拍过 Bar Harbor 的视频，不知道有没有那么久远的观众看过呢？来到了 Hannaford， 就是缅因的一个本地的超市。我们准备今天晚上吃火锅，于是来买一买，看看有没有什么火锅配料。今天的菜。回到了营地，又到了每次露营最令人激动人心的神奇时刻，咱们的户外小能手啊，户外经验最足的雅莎。哦哟！干杯！缅因蓝莓汽水。谢谢。缅因的最后一顿。碳水炸弹。